这边有这个鼠曲草酱，这里面就是加凤梨。鼠曲草搭配凤梨做成酱，奇怪，难道不是要做成传统的鼠曲果吗？看着学员卖力擀着饼皮，再加入配料撒起司，这回要做的可是鼠曲披萨，但要放入烤箱前，还得注意这个步骤，不能涂太边边，因为边边你一碰到这个会焦。刚出炉的鼠曲披萨香气诱人，学员们都忍不住想赶快品尝。第一次把鼠曲草拿来做成披萨，对这些远从台北来的游客来说是个相当特别的经验。有人知道深坑举办鼠曲果文化季活动，因此在开放报名时就赶快卡位，还差一点抢不到名额。非常难报，我有抢到六个名额，那我很期待下次，又用鼠曲这种植物来做一个，类似我们一般人不会想到的一些料理。我觉得这样的活动是非常好。田的旁边呢，水沟的旁边呢，到处都可以看到这个草。民众热情参与，实在是因为今年活动不同以往，除了有创意料理教室，还能跟着导览员探访古道，寻找鼠曲草。连续办了五场的小旅行、轻旅行，认识深坑的好山好水，还有寻找这个鼠曲草，然后另外还有厨艺教室哈，来做核果子，还有教民众做鼠曲果哈，让这个手艺要继续传承下去。连续举办三年的鼠曲果文化季活动，今年规划一整个礼拜的轻旅行，希望带领游客认识不一样的深坑。凯擘大台北数位新闻邱世明采访报道。